像美声男团新好男孩，今年即将出道满27年，睽违3年推出新专辑，延续性感多情的声线。他们的魅力从90年代持续至今。虽然过去的男孩已经成为大叔，但对于音乐与舞台的热情依旧不灭，也即将展开新巡演。新好男孩 No Place 画面翻摄 Backstreet Boys， 你是那狂野的夜晚里焚烧的炼狱之井，没有一个地方像你一样给予我温暖。成员尼克·卡特躺在情人怀里，一边悠闲唱歌，其他成员则是在景色优美的山上跳舞，还有一起聚会打撞球，在家中跟小孩们享受天伦之乐，完全显现出新好男孩的现况。新好男孩 No Place， 亲爱的，无论你在哪，都是我希望的地方。新好男孩重现美声，在歌曲中诠释家的唯一重要性，有着许多完美和声，带点性感节奏。新专辑耗费3年制作，也尝试新曲风。新好男孩 Chances， 我们像那样一起跳舞的可能性有多大呢？就像100万分之2，一辈子一次吧。新好男孩穿着西装一字排开，今年出道将满27年的他们，从男孩晋升男人，散发中年成熟的大叔魅力。新歌有着电音和摇滚元素，加上他们的合音，可以说是全民必练情歌。新专辑荣获提名葛莱美最佳流行团体，而他们早就被提名过7次。新好男孩 I Want It That Way， 告诉我为什么这里什么都没有，只有心痛。告诉我为什么。1999年的这首歌，当时红遍大街小巷。20年前的新好男孩有着青春大男孩气息，令人怀念的排舞动作，以及中慢版的节奏音乐类型。新好男孩 As Long As You Love Me， 我不在乎你是谁，来自何方耳熟的旋律，让现在的7、8年级生就算不知道是谁唱的，也一定听过他们的歌。现在新好男孩要重返歌坛，展开新巡演。虽然过去的男孩已经成为大叔，但对于音乐和舞台的热情依旧不灭。